Hello， 大家好，我是文杰，欢迎回到我的 EasyKiss 2系列视频课程。这一节我们来深入了解一下节奏界面中的模板搜索功能。首先，我们打开选项菜单，在显示过滤列的子菜单中，我们可以选择需要显示出哪些类型的筛选条件。这里提供了音乐风格、演奏方式、类型、拍号以及分辨率。最下面是恢复到默认。默认这些选项都是被勾选的，因此我们可以在条件筛选区域中看到这些筛选条件：音乐风格、演奏方式、类型、拍号以及分辨率。如果您不需要某个条件，可以在这个子菜单中将其去除。在显示结果列的子菜单中，包含了可以显示在搜索结果中的列，默认也都是勾选的，因此在搜索结果区域中，我们可以看到这些每个模板的相关信息，例如 MIDI 缩略图、名称、所属模板库、所属模板包。右侧隐藏的部分可以通过拖动底部的滚动条来显示。这里还有原始速度、演奏力度、拍号、小节数以及分辨率。如果您不需要显示某个列，也可以在选项菜单中将其去除。接下来，我们来看看对模板进行搜索的实际操作。我这里准备了一段人声，是升 G 小调的，和弦是6256、6251。当我们多年后相见，往事悄然逝去，烟消云散。那些关于过去的往事，像电影在我脑海涌现。现在我就来为这段人声编配钢琴声部。首先，我们可以选择某个音乐风格，例如选择流行风格，还可以将演奏方式设定为标准，类型选择为伴奏，还可以将拍号选择为44拍。随着我们对条件的选择，下方的搜索结果区域中会自动过滤掉不符合当前所选条件的节奏模板，让列表中的内容更加符合我们的需求。我这段旋律的速度是84，我们可以查看模板速度这一列，找到与当前旋律速度比较接近的节奏模板。可以单击速度列表的头部来按速度进行排序，这样更加便于查找。我们来听听这个模板。我觉得这个模板还不错，我们可以先单击这个模板的收藏按钮，将其收藏。这样一会儿我可以单击这里的收藏按钮，按收藏进行排序，以便快速找到我觉得还不错的模板。我们可以单击某个列来对搜索结果进行排序，还可以拖动列表头来更改列的横向排序。我们可以单击这里某个条件名称右侧的关闭按钮，来删除指定的条件。在条件筛选区域中，每个列的顶部也会显示出当前这一列中选择了几个条件。单击这个数字，也可以将这一列中已选择的条件取消掉。我们也可以按住电脑键盘上的 Ctrl 键，然后对筛选条件进行多选。在某个筛选条件上
单击鼠标右键还会打开一个菜单，菜单中包含了排除和取消选择命令。单击排除命令则代表让搜索结果中不显示与这个条件相关的模板。单击取消选择命令可以取消对这个条件的选中状态。我们先清除所有已选择的条件，也可以通过单击这里红色的清除全部按钮来一次性清除所有的已选条件。我们还可以在文本搜索框中输入关键字来进行搜索，例如我们输入 pop， 然后按下回车键，此时就相当于添加了一个关键字为 pop 的搜索条件。如果模板库名称、模板包名称、音乐风格或文件名称中包含这个关键字，就会在搜索结果区域中显示出来。在我们对模板进行试听的时候，假设对这个模板还比较满意，但还想听一听与这个模板类似的其他模板，可以在这个模板上单击鼠标右键，在打开的菜单中选择显示相似节奏命令。此时会显示出与当前模板的节奏类型较为相似的其他模板，便于我们快速找到同感觉的不同节奏模板。好，我先清除掉所有的筛选条件。我们还可以在指定了某个模板库之后，进入这个模板库内部的更深层次的条件筛选。例如，当前我选择的是 EZKiss 2的模板库，然后还可以指定演奏方式或不同的音乐风格。例如，我们选择爬音类，然后还可以选择某个速度的模板，这样就可以找到演奏方式较为统一的模板了。找到觉得还不错的模板时，也可以将其添加到收藏里。我们再来看看民谣风格。在其子条件中，还可以选择不同的段落，这里提供了引子、主歌、前副歌、副歌、桥段。我们选择主歌来看一看，这些节奏也都很不错。我将这个模板也添加到收藏。以上这些都是很实用的节奏模板搜索方法。现在我们来看看刚才都收藏了哪些模板。清除掉所有的筛选条件，然后单击结果列表中的收藏按钮，此时就可以看到我们刚才已经添加到收藏的节奏模板了。现在我们来把模板拖放到歌曲轨道区域中。因为我的人声旋律是从第5小节开始的，因此我可以把节奏模板拖放到歌曲轨道中的第5小节。这样在播放宿主软件的时候，节奏模板和人声轨道才是对齐的。我们可以通过拖拽底部的滚动条手柄来进行放大查看。这个模板中原有的和弦并不符合我目前的旋律，所以我还需要对和弦进行修改。虽然这节课的重点不是歌曲轨道，但为了演示整个工作流程，我将快速示范一下如何修改和弦。首先，我需要先设置一下整体的调性。我现在的旋律是升 G 小调的，因此需要先在底部回放栏中将 EZKiss 2的调性设置为我歌曲的调性，升 G 小调。然后双击某个和弦，会显示出一个和弦选择器，在这里可以快速指定需要的和弦。例如，我需要的第一个和弦是6级和弦，第二个是2级和弦，第三个是5级和弦，第四个又回到6级和弦，接下来第5个
依然是6级和弦，第6个是2级和弦，第7个是5级和弦，第8个和弦是1级和弦。现在播放我的宿主软件，就会听到人声轨道和钢琴声部混合在一起的声音了。当我们多年后相见，往事悄然逝去，烟消云散，那些关于过去的往事，像电影在我脑海涌现。听上去结果还不错。假设现在想换个节奏模板来听听效果，如果直接将另一个模板拖放到现有模板上来将其替换，那么刚才我指定的和弦也将被替换掉，和弦还需要重新指定，这显然是不太合理的。我先按 Ctrl 加 Z 键撤销掉刚才的操作。实际上，我们在将另一个模板拖放到歌曲轨道中时，将鼠标指针移动到最下面一行，然后再松开鼠标左键，这样就将只替换节奏模板中的 MIDI 音符，而不会影响到之前模板中的和弦。现在进行播放，就可以听到新的节奏模板了。和弦依然是我们之前设定好的和弦。当我们多年后相见，往事悄然逝去，烟消云散，那些关于过去的往事，像电影在我脑海涌现。我们可以继续拖拽其他模板来替换 MIDI 音符部分，来听听不同的节奏类型带来的不同感觉。当我们多年后相见，往事悄然逝去，烟消云散，那些关于过去的往事，像电影在我脑海涌现。好，我们来总结一下。在节奏界面中，我们可以通过指定筛选条件来过滤掉不需要的节奏模板，还可以通过关键字对模板库、模板包、音乐风格、文件名进行搜索，还可以进入某个模板库进行更为深入的条件筛选。前面说过的排除功能，在模板库的子目录中也同样适用。好，以上就是对节奏模板进行搜索的相关操作。在下节课程中，我们来聊一聊有关打点查找功能的用法。如果您喜欢我的频道，请记得点击订阅并开启小铃铛，这样就不会错过我每一期的内容更新了。感谢您的支持，我们下个视频再见。